如何彻底清洗洗衣机的内筒和外筒？这是内筒的外壁非常脏，这是波轮的下方也是非常脏，因为洗衣机用久了特别脏。这时候我们断水断电，逆时针手动拆卸波轮的螺丝，就这个螺丝把它拆下来，然后左右晃动就能把波轮拿下来。这样呢，我们就省了再买工具的费用。如果你买工具用2个钩子左右一勾就把它拎起来了，不用晃动。拆除洗衣机波轮下方的4颗螺丝或者是1颗大螺丝，就在下方。这是下方的4颗螺丝，这是上盖的4颗螺丝，左边1个，右边1个，后方2颗。然后把上盖掀起来靠在墙上，千万不能取下来，因为中间有线连着，所以不能拿下来，要用侧边靠在墙上。然后把盖板的4颗螺丝卸下来，这4颗螺丝卸下来以后，盖板就能拿下来了，内筒也可以拿下来了。清洁内筒和外壁，就是内筒的外壁和外筒的内壁，用水、用去污剂、用刷子把它刷干净，然后原样装回，放水脱水1次就可以了。所以无论哪一种洗衣机用完以后都要开盖、关水、关电。年纪大了用波轮洗衣机对身体更好，因为它减少下蹲的次数，减少伸弯腰的次数。洗衣机不用时盖子要打开，有利于挥发水分，减少污垢。水分少了，霉变就少了，这样呢，下一次洗的时候就容易脱落。水龙头要关闭，保护进水管，防止家里面因为进水管破损而漏水。祝您健康快乐，谢谢。